咳嗽变异性哮喘的话，应该说是可以治愈的，这个是根据患者的一个情况如果是患者长期在我们医生正规的一个指导下用药得到一个哮喘有效的一个控制，他自己写他的哮喘日记每天监测他的 PEF 风流苏这些情况他完全配合很好的配合医生的这些治疗手段做一些脱敏的一些治疗这样的情况，很多患者最后他就慢慢逐渐就把药停掉可能也就没怎么再发生了所以说这个咳嗽性变异性哮喘的话，它主要是我们找到它的一个病因它可能是时间比较长的，超过2个月的一个咳嗽排除其他的原因，一些咳嗽的原因，比如说我们的一些感冒后咳嗽感染后咳嗽或者是我们的一些结合这些病因能够确切诊断的一些排除性的诊断，然后在规律下面用药，有些是完全可以得到有效的控制。